跟我走下去，不能回头。你后悔吗？我刚刚跟你说过的，你又忘了？兴许是忘了，要不你再提醒提醒。我不后悔，我一辈子都要跟你在一起，谁也改变不了。你这是在求婚吗？那你答不答应？反正你可得想好了，答应了就不能后悔了。既然月小姐都这么主动了，那西公子就勉为其难的收下吧。勉为其难？你到房间了，早些休息吧。再怎么说也是人生大事，一句勉为其难就给打发过去了，这也太随便了吧！早知道就不应该主动。喜夫出城，请夫人一试。府门之外，马车先候。撤！撤！撤！冬月，彼时初见，你便是想偷着外衣，也多亏了这衣裳，让我们有了那一眼之缘。风前月下，冬青花开。从此世上多了一个名为冬月的女子，我的棋盘上多了一颗棋花外的棋子。风前月下，冬青花开，不如叫你冬月。我们相识之初便以生死相拼，我却有幸与你经历一次又一次的生死。
你所赠之药治好了我的伤，却让我落下了治不好的相思病。月小姐与西公子的故事虽是无中生有，你我的故事却是我们费尽心力亲身补救。转世终止。